就是类似于像这样子。然后呢，答案呢，其实就是这样子。可是问题哦，哪边要锁，哪边不要锁，是不是这样？反正这样子有点眼花了。不过我做一次给各位看，马上你就知道为什么了。其实哦，有一个诀窍，什么诀窍呢？锁哪里哈？其实最重要的简单的判断依据，就是你的标题列在第几列，你的标题栏呢在第哪一栏，那你就把哪一列这一列跟这一栏把它锁起来，就 OK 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标题列跟标题栏不能动，不能动嘛，因为你一动的话呢，它底下全部它都抓错位置。所以你只要有这个概念之后的话，我们先把公式做出来，有没有 ？B1 应该锁哪一个？一嘛，对吧？你把一锁起来。A2要锁哪一个 ？A 嘛，对吧？所以这两个啊，所以你只要概念清楚的话，马上就可以做出结果了，完全不需要思索，马上呢按个确定之后，向下、向右。九九乘法表有没有？哎，就对了，应该可以知道我在做什么了哈。啊，这个都很直觉哦，你也不用背，而且这一招我真的屡试不爽，哦，绝对正确。因为我发现很多人不知道，知道的话就很麻烦了。就是因为你向下，这搞不，你有的只会按 F4， 两个都锁。像这边的话，如果两个都锁的话，哎，这样怎么好没有？锁住之后，啊就固定了，啊就向下啊，它都不动，啊不就一乘一又一乘一还是等于一。啊，所以结果并不会正确。所以如何锁正确的值哈，这个很重要哦，蓝列。好，第一个了哈。那第二个的话呢，当然哦，你也可以试怎么样，把九九乘法表再变化。如果我今天希望哦，我不需要这些东西，但是也可以把结果给做出来，哎，把它清除掉，全部清除嘛。那也不需要前面定上面的定位，我直接怎么样，用 color 跟 row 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你会发现哦，插入函数。如果我用什么呢？哎 ，column 的函数的话 ，c 开 column 上面嘛哈，乘上什么呢？乘 and 一个什么呢？乘号，再 and 一个什么呢？列号。那因为呢刚好栏一列也是一，所以呢等于 and， 哎 and 什么呢 ？and 双引号等号啊，等于什么 and， 然后两个相乘的结果，哎，用这个来 copy 一下。这边把它改成直接改成乘号就可以了，应该看懂了哦。一乘一等于两个相乘一，所以你把它打勾，哎，自重一下好了，向右，向下，哎，一样，有没有？所以这个是第二个。我们如果说我不要靠上面一到九，一左边的一到九，一样可以做出什么？一个就怎么样？其实这边的话就利用参照，就刚刚两个概念，一个是。利用那个锁定啊，所以哪一列要锁，哪一栏要锁，好，这地方其实关键就在一跟 A， 好，这边把它锁起来。那第二种变化是，如果你 color 跟 row 也是可以做出来。那第三个就是说哈，如果我希望呢，帮我在对角线设定格式啊，特别说设定格式化条件，我希望做出来的效果是什么呢？当我对角线啊这边。跟对角线这边可以涂颜色，但是其他不涂颜色。哎，那这边的话呢，其实你可以想做设定格式化条件，新增一个规则。不过特别主要规则怎么样？它的规则来源你就不能用什么？用这上面这几种，你可能只能用公式哦。哦，试一下好了，应该知道我在说什么哈、哦。如果我今天像设定格，我看我同学比较快的，我有请同学先想想看。那这个部分的话也是比较进阶的设定格式化条件哈。哦，那先试一下刚刚那个九九乘法表，待会我们来看哦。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。你还会需要什么？把你需要的资料加上颜色。那加颜色的话，像这个了哈。但我是举例子，如果说我需要加颜色的储存格，通常是填一个底色好了。那这个规则啊，你就要找出它的规则性啊。不过呢，设定这个是用设定格式化条件做的。如果像这个东西啊，如果设定格式化条件。假设你是新增规则的话，那基本上特别注意哦，上面这几个哈、哦、真的很难用，很多其实都做不出来。通常会用这个来做，用公式来，像这个哈、哦，你会发现哦，我们第一个是需要什么？把比如说左上到右下这边填颜色，填什么？填黄色就好了。那第一个呢，你要找出规则性，什么规则呢？
当它的这个跟这个相等的时候，有没有？哎，当这个跟这个相等的时候，它会帮我判断。好，然后第二个这边的话呢，当这个加这个等于啊，有没有啊？所以你要理出一个规则，你答案就出来了。不过呢，哈，设定格式化条件哦，你不能，我把它先反复复原好了哈。那你不能用那个设定格式化条件里面的上面这些，因为这上面好像都做不出来，你只能用这个公式。那怎么做哦？教各位哦，第一个哦，前面好像我们有做过那个什么，那个乐透彩那边嘛，哎，还有什么？那个年历那边嘛。乐透彩有做到那个 前七名的格式啦，好没有？那首先第一个你要先告诉他你要格式化的范围，这个范围，好，所以第一个哦，你要格式化范围，不是每一个都要格式化，但是是一个条件。这个范围里面，如果呢，哦，所以特别是哦，设定格式化条件新增规则，那你可以怎么使用公式来决定？那你要告诉他哦，当，所以当什么情况哦，所以那个叙述是这样，当的话你就输入一个什么了，输入一个等号，然后我先把它改一下，改成好，当，所以先输入一个等号，这个等号呢有点像我们中文叙述里面当什么情况呢，当这一个等于，明白吗？所以等于这一个的时候，这个跟这个，这个等于这个的时候，那就帮我涂颜色，涂什么颜色呢？涂一个黄色好了，按个确定。不过特别重要，如果你现在按确定的话怎么样？全部都涂，为什么？因为它都锁住了，所以你这边范围里面呢，全部都是以这个跟这个当基准，那就错了。所以怎么办呢？你一样哈，需要什么呢？需要做一些哪边要锁，哪边不锁的叙述，跟他讲说。以后如果你这边一直跑啊，你要抓的话哦，哎，如果是列的话，你就抓上面这一列；如果是栏的话，就抓 A 栏。用这个跟这个比，这个跟这个比，好，哦，啊，所以你特别重要。其实道理也是一样，你就把什么呢 ？B1 哦，只要锁一就好了 ；A2 呢，就锁 A 就好了。那，啊，你会发现按确定会怎么样的效果？再确定。有没有发现效果出来了？有没有发现哦？所以其实分两边，一个是你要格式化的范围，就是这个中间的，那你要设定条件的是在上面跟在左边，但是哎，也会跟栏列锁定哦，概念是一样的。所以其实哦，如果你懂这一招哦，很多本来做不出来，很多可能只能用 VBA 写出来的，基本上不用，用这个就可以了，还蛮好用的。因为很多地方我都是用这种方式来做啊，因为有的时候啦，如果可以不写程式哦，那就能免则免了。不然以目前各位的功力来看哦，一定要把 VBA 写出来还是有一点点难度了哈，哦。所以如果不写，那我们就用不写程式的方法把问题解决。第二个是什么呢？当什么呢？哎，所以当就先打一个等号，当这个加这个的时候，不过呢，你点的时候它会把它变成绝对的储存格。所以你必须怎么样？当这个加这个等于什么？等于十。所以其实哈，哦，它这个叙述你给它慢慢习惯，前面那个等号一定要，有点像哦，当那个加那个等于十，后面的东西是把我们做的那个运算公式，等号这个有点像传到前面去给它，所以有点像哦，前面 VBA 里面有一个东西要去接这个东西哦。但是它现在没有东西了，不过你可能大概知道一下逻辑就可以。那我就怎么样，给它一个底色，假设是橘色好了 ，OK。不过，哦，中间这一块有重叠，它怎么样？它会把它盖过去哦，所以按确定。哎，不，这边可能要把这个 A 跟 E 留下来，啊，其他的话呢就不锁，有没有？这个就 OK 了。啊，其他当然你可以如法炮制啦，比如说你可能要。横向哪一列啦，纵向哪一栏，要填颜色的话也可以用类似的概念，所以这个用的部分，哦，还蛮多地方可以类似的啊。当然你也可以试试看啦，如果你要这个地方的话，因为上面没有一，哎，有没有一到九，左边也没有，那怎么办？没关系啊，你可以怎么样设定格式化条件，
这里的话哈，当哎有没有？当什么呢？他人跟肉相等，所以这个可能你比较麻烦一点，说你要自己打什么呢？打那个这个，好，那就比较没有锁定的问题了，因为他人跟肉是绝对的。如果两个相等，那就格式化成黄色。OK， 那你这边可以把它复制一下，有没有？哎，一样吗？啊，如果设定格式化条件，这边的话啊，你可以的话，也是一样，把刚刚公式哦，我直接拿来相加等于10的时候，设定这个什么呢？黄色，橘色的哈、哦、，OK， 一样，好、哦、，OK， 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啊、哦。所以呢，我们这个地方呢，刚刚刚好提到有关那个蓝列的锁，所以为什么我在上课的时候一直强调？哪个部分锁列就好，哪个部分锁栏就好、哦、那因为呢很多地方呢真的只能锁列跟锁栏，你一定要分开。如果你的概念不清楚的话、哦、那真的很多地方你还真的效果一定是做不出来的、哦、OK， 所以请各位试一下、哦、那顺便就延伸到那个有关设定格式化条件，所以这些都有互相的关联性哦。哦啊，这些其实工作上呢刚好我也都有用上，所以呢我就顺便讲一下哦。那当然这都是互相有一个关联性的、哦、那我觉得可能如果你刚好你不会，可是我又觉得很重要，所以我就顺便讲一下哦。 OK， 那请各位试一下哦。